说，生活像一碗巴士的白面，日常有平凡，但是我们看到的成都人日常里总带着些开心的甜，平凡中又有火辣的个性。也许成都人保持甜辣劲儿的秘密就藏在这碗不太被人熟知的甜水面里。武月月立志在成都做一位超模，不过如同一碗甜水面，再甜也掩盖不了那股辣。武月月的另一个身份是科班出身的川剧女青衣，在成都的茶馆戏台经常能看到她的身影。今天他要和师哥欧阳一起第一次面对观众表演练习许久的变脸。龙王吐火的面，这火嘴就在这儿吐出来，好烦啊。啥子嘛？我想起老头儿变脸了。我问妈，这有啥子嘛？变脸好简单。长那我第一次变脸的时候，当一声出来，扇子打嘚儿一声，哇小噻，我还不好意思，人家跳起，把扇子捡起，照样把它变了。我红了怎么办？第一次演出变脸能不能成功还不知道，但在演出前，武月月第一次成功的让欧阳品尝了甜水面。得知合作的搭档居然没有领略过甜水面的美妙，武月月祭出了心中的宝藏面店。我今天带你去吃甜水面，就是有啊。以前我们在学校就经常去吃噻，就在川音门口就有，很火，每天排很长的队，大家都会去买。哦，装房子有点年代了嘛。对，做特别多年了。在即将拆迁的楼群内，隐藏着一家20年历史的甜水面店。店主袁娘娘从小住在这里。来袁娘娘家吃面的多是老街坊。一碗甜水面吃了20多年还不腻，其中的秘诀不知道能不能征服第一次吃的欧阳。你想象的甜水面啥样子吗？就水煮面嘛。不是那种，它是粗的面，不是那种细的面。它是很粗一根一根的。拿手煮出来。啊，人家手工煮的噻。想要做好甜水面，首先必须得是手擀粗面，俗称筷子头，吃起来才韧劲耐嚼。将酱油、红藤、各种香料小火慢熬在一起，炼成复制红酱油，成就甜水面的灵魂酱料。之后再放入花生碎、辣子和芝麻酱。要煮嘞！上点啥？你还没吃过个？中午呢，改要吃啥子？吃牛筋的。他是不是这样？娘娘，他是山猪吃不来细糠，晓得吗？就是那种感觉。是抓你两个的。很多人就喜欢吃这个。欢迎进来，来看一下。好。这个以前我小时候吃的味道一模一样，就是上学的时候吃的味道一模一样。
其实我以前很水的，说实话，就是我以前表演很水，而且我妈鼓捣喊我去演，我一点儿都不想去演。我你演着西装化的好奢侈。但是如果化油彩的话，就会很难受。嗯。但是远在外头是忙我，那些节目都打不成。过来嘛，来哇。又腰椎小嘛，喊我拿面，我拿两斤，拿三斤我就恼火。你拿一坨，我要再抓转了。因为我现在我妈又没有在成都，我基本上自己一个人。我如果不出去耍的话哈。我就会很孤独，我就会觉得很烦。但是我妈喊我坚持，喊我不要啥子，你做个事情就轻易放弃。然后人家那些娃娃都喊你仙女姐姐，你听到还是挺高兴的，晓得吗？还是好多关系，连南门上有两个姐姐嘛，走过来，哪怕不得好物，喊我一定要吃大饭。今天劲道也好，又好嚼嚼，又甜，味道也好。英国、法国、中东那儿都有，人家韩国的人也喜欢，日本的人也喜欢，都来过的啊。人家本地人嘛。老成都。哦。肯定噻，你看这儿房子嘛，你就晓得娘娘在那儿走了好多年了嘛。娘娘90在这儿坐着，坐到55岁了都。真的一个女人，说实话啊，她要强大，比男人强哪去了？对啊，你去靠一个男的是靠不住，靠山，山不能倒垮，晓得吗？靠叔叔不要倒，知道吗？水平就行，还是要靠自己。这面有嚼劲，很好吃。80。80。我在事业上啊，最重要的是啥子？开心嘛。对呀、啊，你晓得这点就好，那就吃个甜水面，就把那些烦恼全部都哦，是不是、啊？对对对，你说的对。吃一个甜甜的。甜味总会让人开心，但是如果没有耐心揉制而成的白面，失去了反复咀嚼的口感，那么甜味只会一蹴而过，也就不会有这碗。20年都让人想吃的甜水面。也许正是成都人在日常中如甜水白面般韧性十足、扎实质朴的生活，使得日常中那份开心也如同复制酱油般经得住反复咀嚼，成为一份靠得住的开心。但是如开篇所说，成都人就像甜水面，混合又分明，可不像表面那么好惹，吃下去还是很辣的。What are you looking at? 我是朵儿，到了晚上夜幕降临的时候，我就会化身变成一个舞者。不要慌。蓉儿呢，是我非常好的闺蜜，她和我一样创立了这个 Vogue 厂牌。现在在成都呢，我的好朋友 Vina 也加入到我们 Drama Baby 的行列当中，一起去主理这个厂牌。折手舞强调即兴。如同在甜辣之间品味独特的甜水面，在典雅与诙谐间彰显个性。我们其实想让大家去更多的了解我们，理解我们，然后看到我们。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是独一无二而且美丽的。
在舞蹈中彰显个性的朵儿，在日常中却是位朝九晚五的员工，是大家眼中公认的乖乖女。我现在主要是负责工会活动和新闻宣传。其实我觉得不论做哪一份工作，其实都有枯燥的时候，哪怕你把你的最爱好的东西变成你的工作，你也会烦。所以说我就觉得说去适应这种感觉，然后你如果确实觉得有压力的时候，你就去把你的压力释放到另外一个你的爱好上面去，然后相互调和，我觉得这样是比较好的。没有涂口红，我觉得我还是要涂个口红，快把包包给我。不行不行，现在是下班时间了。因为一个是静，一个是动，有的时候你可能就是跳了舞过后，或者是参加了什么活动过后，你可能很难把这个心思静下来。保持个性与融入大众之间似乎永远难以平衡。在文殊院开了70多年的张老二，一碗招牌甜水面早已融入大家的日常，或许独特口味与大众欣赏的秘密链接就藏在这里。这家肯定味道肯定更好。我觉得你们真的很搞笑，明明说的出来不咋个打扮，结果呢都整得这么华丽。那当然，见姐妹，如果不华就输了。哦，来了来了来了，终于来了。来拌起吧。先拌一下这个面。这个面超级适合约会的时候吃，懂了噻？你懂的噻？跟直男一起吃应该干嘛？哎，臭宝，你这儿粘住了！救命！救命！土味情话！救命！不是吃甜水面的很少噻，所以说一定要跟男朋友一起来吃甜水面。我们公司食堂有一次也整了甜水面的。真的呀？因为这个是成都最特色的一种面嘛。那个鳗鱼，一会儿是泥鳅，然后兔子，然后甜水面都有。你们公司真的待遇好好。也许独一无二和备受欢迎之间并无冲突，放下成见，互相成就才是真谛。我就说之后我们在成都办的那些活动啊，舞会那些，要把成都这种传统的元素加到我们的舞会活动里面，看怎么结合一下。比如说或者是也可以就是跟这种成都的特色的美食啊、传统文化，像川剧啊、变脸啊那种结合到一起。可以啊，可以啊。大家可能都在坚持做着一个梦，但有些人为什么能够梦想成真，就是因为不断的坚持，不断的去重复，不断的去训练。你想要达到你的目标，你也要不断的去发掘，对，发掘你的潜力。不仅是天赋，然后努力也很重要，包括自己的一些性格的练成啊，自己风格的一些探寻。甜水面虽然甜字当头，但是辣味才是关键。在甜味的掩饰下，辣味多而不重，让人更好接受，成就了更为独特的味道。这也许也是成都人虽然内心充满个性，外在却舒适自在的秘密吧。成都人的秘密就藏在他们平凡的生活中。在这条有着100多年历史的十一街上，妖鸡哥的妖鸡面在等待着演出结束的欧阳与五月月。老板，这两碗面。两碗甜水面。演出前的一碗甜水面给他们带来了好运，演出后也要来一碗庆祝。妖鸡哥，当过记者，混过主编。据说文笔还不错，
关于他的故事有很多，比如放弃几千万的风投安心做面，如今将既开心又随性的甜辣人生调和的均衡有味。有几个同样坚持纯手工做面，在他看来这样最好吃。清水清油和面，一下下用力搓揉，面团在腕力下逐渐出筋起劲，等到妖姬哥精疲力竭时，面团就有了生气。粗壮的面身内布满了细小的气孔，这使得它富有弹性，并且不易拉断。沸水透过气孔侵入，最终形成弹滑的口感。面条本身一定要如流滑弹，酱、麻辣香甜，四个味道都要出来。充满气孔的白面更易侵入妖姬哥亲手调制的酱，各种滋味无孔不入，浑然一体。你四个味道都没出来，那个就没俩吃了的。眼下妖姬哥唯一遗憾的是，找不到愿意学他这门手艺的传人。我还是很担心手工甜水面这个技艺现在得不到一个传承，因为学这个老技法的人其实都已经非常少了。手工甜水面费时费力，让很多店家望而却步。金宇轩老面馆的雷师傅却打算恢复多年未做的甜水面。对此最高兴的是他的小徒弟侯宇轩。我叫侯宇轩，今年11岁。师傅。哎，今天学了有啥子好耍的是不是？有没得可以给我摆下的？有没得？今天发考试卷。成绩如何？我不理想。不理想，那不理想应该做啥子呢？努力。哦，好，我们找点啥子时间来耍呢？和面。有一次我吃了这里的面，然后我就觉得特别好吃。我在这里跟我师傅一起学做面。但是我现在就只能打饺子料。我以后会更加努力的。我的梦想是把成都的面如果能扩展到宇宙的话那就好了。可能隐藏在小小的甜水面里的是成都人质朴坚韧与热情奔放，辛辣和不甘平庸的咸香，还有一份担当后的回甜和满足。苏州人小时候都有天还不亮就爬起来去吃面这个记忆。刚开始吃苏州面的时候，你会发现汤很清，面很细，跟我们江南的文化特色是很吻合的。需要你像喝茶一样慢慢的品。苏州面怎样吃出感觉来？老苏州吃面，先闻，再品。餐具完全是定制的。四荤四素八味碟，加上重量级的蟹膏蟹黄的兔黄油，配上葱油拌面，客人真的就是有一个仪式感。我们从小的时候，母亲就会给小朋友绣虎头鞋，母亲和女孩子会一起来绣顾家的衣服啊、被套啊。它整个贯穿到我们一生当中来讲，是非常有仪式感的一个事情，饱含了对美好生活的一个向往。